欢迎回到《前进台湾》。在这节节目当中，还有一位来宾是台师大政研所教授范世平，范老师好。大家好。好，我们来看看哦，在新北市的部分，这个市长的大位哈，现在当然2018年蓝绿兵家必争哈。那民进党呢，到底是谁会出来选？现在除了这个台面上啊，大家知道的，像是这个吴秉叡啊，好徐国勇啊，还有是陈景峻哈，也有这个呼声之外，上个星期甚至也传出说独派跟正国会人士劝进民进党立委林淑芬，今天还传出说呢，有派系现在在拱花妈转战新北，有可能吗？先带来看看。这个不需要回应因为如果这个笑话也不太好笑，距离事实太遥远。我已经都做了12年的市长，我也在中央、地方都执政过，所以这些都不需要，这个讨论没有意义。赖清德北上接下行政院长，原本传出他要选新北市，不得不重新洗牌。现在的名单台面上，罗志正、吴秉叡都不够亮眼，有人点名需要空降骑兵。徐国勇曾经当过名嘴，当过发言人，八面玲珑，处事圆滑。他选新北市似乎很有看头。不过说到空降，怎么能忘记水牛伯？人事重新洗牌回锅不无可能。你怎么可以给人家消音呢？主席人要让他讲话。派出对杠，固定班底。民进党立委林淑芬号称绿营女战将，传出为独派正国会派人士劝进，征战新北市长大位。不过民进党全代会才通过新北市采征召制，第一阶段选对会将和有意参选人士协调，没共识就得做党内民调。国绿营内部人选从苏系吴秉叡、鹰派罗志正到现在连台北市副市长陈景峻都传出悄悄组织团队跑地方行程，还有行政院发言人徐国勇也有呼声。如今林淑芬也被点名，同党战友兼对手倒是老神在在。只要有意愿的人，还是要勤跑地方。可是，并没有在他的选区以外的地方跑，说要选市长。党征召的话，我是觉得看民意比较重要。知情人士透露，绿营新北市长候选人最迟农历年后就要出炉，如果没人愿意退一步，就得直球对决比民调。要拼新北2018蓝天变绿地，人人鸭子划水，势必得经过一番厮杀。好，所以花妈有没有可能真的去转战新北呢？好，现在派系已经有人在放话了哦。那主要就是呢，现在传出说，因为新潮流系哈，他们现在执政是3都3县嘛，哈，包括宜兰县、桃园市、彰化县、台南市、高雄市跟屏东县。那选完了之后呢，这个台南市、高雄市就没了嘛。所以现在呢，就想说，哎，是不是让花妈哈去战新北市？好，但是有这样的可能性吗？来，瑞德哥。这个花妈也就是陈局市长呢，事实上今天已经讲说这个笑话不好笑，他已经回答我们各位这个问题了。因为如果陈局他已经当了12年的这个高雄市长，那事实上呢，在过去的版图里面呢，第一大的是台北市，第2大的是高雄市，第3大才是新北市。我说的是过去了啊。那么所以呢，他当了12年的这个高雄市长了，没有这个必要来接这个所谓的新北市长。而且如果要接的话，事实上就轮不到赖清德接行政院院长了，花妈早就接了行政院院长。那么花妈因为她人生有重要规划，我只能这样讲。所以他人生有重要规划，所以他会做到明年底的高雄市长做好做满。那么我相信他这个目标没有改变，所以他绝对不会去选这个新北市长。那么他今天，因为为什么说他人生有重大规划？因为他希望高雄市长能够今天开出条件的嘛，他希望这个接班的人呢能够自由民主化，然后继续传承优质正派、有理念、有价值跟重视人权啊。我看台面上好像都蛮符合的，大家都符合啊，希望大家各自努力。那么除此之外呢，至于其他的人选的部分呢，当然如果水牛伯他愿意的话他当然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骑兵了啊。不过现在因为水牛伯的儿子可能要选议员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可能会在板桥选议员啊。那通常民进党的这个他们里面伦理里面比较少这个事情，那是不是会有转圜的余地我不知道，但是他确实是一个骑兵。那么其他的人选呢也都不错，但是你要攻打现在包括周锡伟了，以四川在内，还有侯友宜在内，尤其是侯友宜啊，人家在这个地方已经困朗宁洼，这朗宁洼台新北市非常的大。所以呢，这朗宁洼对吧？不是随便就在这个地方苦的。所以呢，你要现在乘胜追击，然后你一定要有一个骑兵，而且是要有一个重要的。我们需要的是战将。你要去以后能够在这个地方哪个古耶对吧？哪个古耶不是只有人选而已不是说现在派一个人选去那边那没有用。
因为你现在必须把已经进行了6年多的侯友宜在那跟深耕的侯友宜，你要能够不是跟他打平而已，你要能够打败他。所以现在这些人选出来很好，但是呢，目前你都必须要有进一步的让人家觉得惊艳的人选，才会有这个等于说在新北市呢能够把它拿回来的这个计划。不过讲到这个，我个人感慨万千啊，为什么呢？新北市刚好这几天，新北市政府这几天刚好启动一个这个防抢勤务啊，全新北市的警察呢都要进行防抢勤务，为什么呢？重阳敬老金刚好要发放7亿多。我刚刚告诉各位，为什么说我感慨万分呢？因为很简单，全台湾各县市预算最多的台北市，对，1年1800多亿，最近要发的统筹分配款400多亿，2200多亿，而每个老人家的区1000块的重阳敬老金被柯文哲啪的干掉了，是啊，全部加起来也不过7亿呀，2200多亿。你容不下7亿的这个老人的这个重阳敬老金，老人家不是为了拿那1000块的红包啊，干嘛就送给我零星弄才行？不是，那是一个尊严，那是一个尊重。可你知道吗？你的爸妈在新竹啊，他朋友跟我说好像领到2000块还是多少啊？你知道你的爸妈在别人民进党执政的这个县市呢，钱比你少，预算比你差，然后重阳敬老金是你的以前的2倍，然后呢，你这边全部都砍掉，你还跟人家讲说，哎，这个为了预算怎么样？可是你却把很多的钱花在很多地方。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我们讲到那个前瞻基础建设，对不对？基隆有一个轻轨，好像是80几亿吧。那么到了台北的以后，在南港展览馆接了那个重运量的南港的这个等于说那个板南线的这个捷运很好，就为了柯文哲拉了1公里多到旁边的南港火车站，坚持要多花30-40亿。7亿你都拿不出来呀，30-40亿不是都中央全部都买单了，你地方有人必须要出万，你知道吗？所以单单从这件事情上面，我感触很多。为什么呢？因为当你的爸妈出来说人家骂你小孩的、骂你儿子的时候呢，那你们想过你在领人家新竹政府的钱的时候，这个重阳敬老金的时候，逮棒机这老狼让心来是作何感想？哦，当然很多台北市民会想说，哎，你爸妈在新竹领这个敬老金哈，我爸妈怎么就领不到了？他难免会有些不平衡啊哈。好，那我们回到这个新北市的部分，我也要请教一下哈，吴委员，因为呢，今天这个消息传出来说，哦，花妈哦，好像哦，这个要被乔去选这个新北啊，很多人听了是说，哇，如果他真的是去选的话，那真的是超级战将哎。但是大家转念一想，就觉得说，这实在是不太可能的事情啊哈。好，那所以委员到底是不是有人在故意放这种话？我觉得今天这个报纸是《中时报》的，我觉得由他来丢出这个讯息，我觉得比较奇怪。中时什么时候这么关心？但是他背后有什么样目的呢？对，他怎么会这么关心民进党到底有谁来出现这个新北市？甚至他还丢出这个震撼弹。这对我们民进党来讲，我完全没有听过。里面很多人都说闻所未闻啊。真的完全没有听过。而且说真的，如果花妈市长他要北上，我相信行政院院长早就等他就当院长就好了。对，当时候在林权院长。这个在思考说是不是要有一个新的行政院长，第一时间传出的就是我们的陈菊市长，可是他就说他要留在高雄市，所以这样的一个想法，我相信他没有变过。那没有变过，他自己又有另外一个规划的话，那在这个时间点，我觉得我们要去讨论这个议题之前，我们要去探讨的是为什么中时在这个时间点要丢出这样的一个新闻跟讯息，让大家去讨论。甚至我们要说的是，陈菊市长其实他在每一个地方，只要是艰困选区，即使今天说哇台北市陈菊市长要去选，一定明天又是头条。每一个地方我相信陈菊市长绝对都是最大咖的，而且我相信都是最能够影响当地选情的。可是问题是，从来没听过，而且陈菊市长就一直说他的想法，那为什么又不断的要制造这样的讯息，又说是派系传出？那这跟派系有没有关系呢？完全没有关系啊！你说派系传出是到底哪一个派系？然后到底又是谁在运作？我觉得中时应该这位记者还有中时的报道应该写得更清楚一点。好，那我刚刚哈，从刚刚到现在，东豪哥一直在笑了哈，就是说为什么有这样的声音被放出来哈？你一直在那边笑。那现在呢，我们看看报纸，就是说规划被旁体哈，非星系的陷入了恐慌。
好，那这到底是为什么？这个事情到底是不是跟其他的派系有什么关系？这声音到底谁放出来的？你现在没办法判断到底是谁讲。我那么讲哈，如果有一个在民进党当有民进党党籍的人出来讲这句话，是不是就可以说是民进党人士表示？还是说，比如说今天如果说是段宜康，段宜康出来私底下讲这个话，如果今天那个匿名的那个人叫段宜康的话，他可不可以他就可以代表新潮流？是，那这个新闻才有可信度哈。但是现在今天这则新闻你完全无法判断啊，或者他做满一整版呢？对，那这就叫做新闻啊，那做新闻就随便做随便看看嘛。比如说你要做这个新闻，那你要不要问民进党选对会的意见？你至少要有个选对会出来，有个人出来讲话吧。就我们在看新闻的时候就说，好，选对会有人愿意出来讲话，哪怕他匿名，但是这个人愿意说，代表他的身份是，比如说民进党中央的选对会。如果这个是选对会知道的，那我们在解读这个新闻的角度就不一样了。但是因为现在你不晓得，无从判断起，好，然后所以这个你要去做一个判断，其实事实上就不知道该怎么判断。第二个就是说，还是回到一个最基本的政治 ABC 啦，就是新潮流当然在民党里面现在就很遭忌讳嘛哈，因为他人数最多嘛，那他的队伍最整齐。那过去南二都都是新潮流的天下，赖神跟花妈。那现在两个要同时交棒，所以这势必会在民进党的派系生态里面产生一波新的洗牌。那花妈讲白了，刘世芳现在还在努力党内民调，他不可能丢下刘世芳不管，这是不可能的事情。那他怎么可能去选新北呢？因为你一选新北，大概你新北很大哈，你必须要有时间跑，你必须要有时间做部署，绝对不是半年可以搞定的。那花妈跟刘世芳他们之间要怎么去做安排呢？也就这个新闻你就缺乏一些基本上的 ABC。那你如果说这个就是媒体的一个基本的一个信用哈，你必须要建立在有一些事情的基础上，否则这个你会很难去讲。对，因为你根本不晓得是谁，是路人甲讲的，只是路人甲到底有没有民进党的党证，你都不知道。你要怎么去评这个东西？但是你从这个事情，你可以去看，就是说啊，民进党内部会不会因为这样子而有反应？那花妈第一时间就跟你讲说这个笑话，对，好，新潮流马上否认，那其他各派系呢？还是说这里面真的要看的说，好，你把它当一个笑话看到，但是呢，作为当事人的各派系的反应，那一块就会有趣啊。那你基本上你到目前为止，你看到大家都不会有太多讲法。因为他违反了一个基本上的常识。如果你要找花妈出来选新北，那还不如叫赖神行政院长下来选，还比较干脆一点。干脆叫他自己下来选好了。来，罗委员怎么看？那个其实他是讲说那个新潮流怕说那个规划和白狼盘起。其实现在行政院长谁在做？赖清德在做。他你在中央啊。对啊，那你赖清德也是新潮流的嘛？那行政院长是掌握全国最大的资源的一个人，也就是说。全国的那个资源都你新潮流在掌握的，你还会怕人家规划跑盘起嘛？不大可能啊！所以这个新闻哦，到底是新闻还是做新闻哦？我想大家会有判断的哈。听的话，尤其是当事人已经出来否认了哈。啊，其实我们比较在意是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你独派，你现在独派的也传出说他那个在那个新北市那个台北市，他要推那个林昶佐嘛。对，那新北市独派。会不会推人出来嘛？因为独派他现在最不满的就是蔡英文的所谓他的维持现状嘛。那蔡英文他本人他为了怕柯文哲那个好像2020出来跟他选，所以他可以容忍两岸一家亲，什么床头吵床尾和，那个蔡英文可以忍受，可独派可不可以忍受？独派当然是。没办法忍受啊！意思是说，独派现在不只是对柯文哲不满而已，他还对蔡英文也不满。不是、啊，因为你现在想想看嘛，你今天他对蔡英文这个维持现状他很不满嘛，那你到底能不能将来还能不能一边一国，或者说特殊的国与国关系，这都在考验你蔡英文嘛。所以你不仅说你这样独派的对那个柯文哲不满，其实他也相对他也对那个蔡英文也不满嘛。所以新北市是不是民进党推人，还有推谁？独派也要推人出来呀、啊，那独派推人的话，那真的是也是很热闹的啦。那你其实说你对那个陈吉来讲，陈吉连行政院长当时有一阵子传出那个声音出来说，
那个行政院长要给陈菊嘛，行政也没有啊，也行政，假如说他真的要去争取行政院长的话，那当然应该是现在也没有赖清德的份了，应该赖清德去选新北市会比较恰当嘛。那刚刚也有提到说刘世芳是他的子弟兵嘛，大家都知道说刘世芳代表的是陈菊嘛，就陈菊的面子嘛，也就是说高雄的这一战，刘世芳假如说输掉的话，那陈菊不是他的整个的声望跟他的传承，是不是就会没有了嘛？那你觉得现在谁最可能？民进党谁最可能出来选新北？因为现在民进党很多嘛，包括前一阵子不是提出徐国勇吗？徐国勇、林淑芬，对呀，那徐国勇本身知名度也够嘛，那他自己本身意见也很强嘛。好像是那个有人访问他，他说只要党那个给他机会，他不排除嘛。那徐国勇的话很乐意的话，那知名度也够，那战力也够，那口才又好，那对那个民进来讲是一个很好的人选嘛。那林淑芬，我是觉得讲而已，讲而已哈。对的，东豪哥要补充。我补充一下，因为比如说我们刚才讲到的林长佐这个名字是谁提出来的？陈南天。你知道陈南天在台独联盟里面他是有分量的人，虽然是老一辈的，可是他就很具体。陈南天他至少台独联盟，那独盟在绿营的生态里面，他有一席之地。那这样子你在看这个林长佐的时候，你就可以理解说为什么是他。那你也可以理解到时代力量如果要推自己的候选人的时候，他会遇到什么样的困难？他就遇到就是说老一辈的，跟他的年轻选票之间可能产生一个矛盾。为什么？他的年轻选票可能比较支持柯 P， 可是他的金主，他的老一辈的这些支持者呢，就是反柯 P 的。那林长佐有没有可能？这个时候我们来看陈南天提出林长佐这个名单有意义的。可今天这个东西你就不晓得是谁啊，到底甚至我们不知道该确定到底有没有这件事情。好，来委员补充。其实现在新北市会有一个氛围哦，因为我跟几个议员曾经有讨论过，他们其实现在会有焦虑感。因为现在就是说大家各自一下子这一个，一下子那一个，然后他们就觉得说，其实新北不是那么好选，因为新北毕竟所有的行政资源都还在侯友宜的手上，虽然现在是朱立伦，可是因为朱立伦几乎全部都放手给侯友宜，所以很清楚他的资源的一个经营，对于整个未来新北市其实是有压力的。那再加上说，现在议员一定要母鸡带小鸡嘛，怎么样能够把整个气势带上来？所以其实现在最焦虑应该是议员。那其实也有很多议员说，真的他们也一直很希望是这个游锡堃院长要出来继续来带领。那其实游锡堃院长其实已经都讲了很多次，说他就让年轻人，就让年轻人。所以其实现在的焦虑感就变成说，好像到处在放风声谁要选谁要选，但是都没有一个比较聚焦的，所以时间一拖的话，反而会让整个的局势会感觉会很乱。那我不知道说是不是这一篇报道又有这样的意涵在，就让更多人丢出来，然后更焦虑到底谁，然后把这个盘慢慢把它弄乱，然后一下子陈景峻，一下子陈菊市长林淑芬等等，徐国勇，对，慢慢不断的一直在放风声。好，所以我们看看哈，现在有很多的新北市的议员呐，还有一些派系，现在是不是焦虑感越来越重？甚至好，瑞德哥是不是有听过有人说呢？这次喊出这个新北市这边由陈菊出战这样的风声是为了要卡谢系的徐国勇，有这种可能性吗？事实上，这个风声我觉得非常的让人家觉得非常的惊讶，因为刚刚已经说过了，陈菊当了12年的这个高雄市长。突然之间莫名其妙放了一个说他要选这个新北市长，还是不可能的代志嘛。那么大家都知道不可能，可是故意放这个风声啊。那么事实上这一些刚刚说的点名的这些这个人选里面呢，大家都是不错的人才。可是问题是，不错的人才并不表示你有胜选的把握。所以民进党在新北市必须要提出一个实战将。能够捡起圈堆血，而且能够把国民党的这个辅选那个整个所有这个机能呢，跟它动量放在这个地方的人啊，那么目前看起来，我觉得最有这个等于说最有这个战斗力的人呢，应该是徐国勇。徐国勇，当然我的前提是说，如果这个尤其跟水牛伯他愿意的话，因为上次他的战斗力确实是我们在开票的前2个半小时，连国嘛差几丢，我相信朱立伦嘛差几丢，因为我们都在等说，那时候在评论的时候都在等说，应该是朱立伦的票还没开出来，就没想到他在前2个小时都赢朱立伦，你知道吗？这是我相信朱立伦一定吓出一身冷汗，因为之前他的幕僚还有人说降价没压20
25万票嘛。对，后来是2万嘛。对，所以呢，这次新北市这个选情呢，事实上你后来发现哦，朱立伦选总统，他在新北市得票率比他要节节败退，你就是可以知道。那么这次呢，为什么我会说是徐国勇？这个等于说在水牛博灭的话，徐国勇他的这个战斗力最强。林淑芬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立法委员，而且很敢讲。为什么呢？我们讲个最简单的，民进党等在上落水的时阵，全国只有27席的时候，那么中南部以北只有2席，一席3重的余天，另外一席就是新北市的林淑芬。对，林淑芬她的基层为里长议员所有的一切。他的服务都包，所以才能够战胜国民党嘛。这个是林淑芬的基层做得非常好，但是能不能扩散到整个新北市？新北市非常的大呢。新北市把台北市包着以后，整个都是他的啊。所以呢，我赞成这个廷飞委员所说的，民进党的支持者会有忧虑感，他们在台北市是非常的不爽，你知道吗？伟宋公，刚好这个陈佩琪这个等于说夫人啊，她不是讲说，你心里想什么，看到的就是什么。对。我心里想的是墨绿的柯 P 呀，我怎么看到一个浅红的柯 P 呀？对不对？谁能告诉我？我问你，不就独派嘛？所以我不爽的原因是因为有人说是蔡英文的亲信，他的幕僚发动集体，我剩下我是蔡英文的亲信幕僚发动的吗？没有人跟我联络，唯一跟我联络的是没有跟朱学恒联络的柯文哲的亲信幕僚啊，打电话来要跟我去约我吃饭2次了。我跟你讲啊，人家。蔡英文也没有人约我吃饭，对，人家找你去没有啊，没有。我就至少我的意思就是说，人家蔡英文也没有，蔡英文的旁边的幕僚还是谁说啊？不，瑞德兄那假本没啊，没有人说瑞德兄不让他买柯 P 没啊。今天是什么日子？4个礼拜前的今天，柯文哲开始干掉民进党，炮打中央了，不是这个样子吗？对，所有一切都是你造成的。那你现在说啊，你心里想什么？那你就看到是什么？我心里想的是墨绿的柯 P 呀，我怎么看到浅红的柯 P 呀？那你再去怪别人说我没变，都是你变，我也没变啊！我从头到尾想的心里都是墨绿的柯 P 嘛。所以呢，独派的也好，还有包括民进党的西中的支持者，至少我的朋友都是这样。他们不愿意再投给柯 P 了。你不要小看这些人，你不要小看他，只要有10几万人就好了。10几万人，你不能变成4万票，对吧？对哦。你的增加有限嘛。国民党这个我相信，国民党不管是谁，不管是蒋万安谁出来，那些上一次不愿意投票的人都会归队，因为这次有年金改革的问题嘛，还有国民党绝续存亡的问题嘛。对。那国民党会更凝聚，而当时投给你柯 P 的人，选举无赛分，不是开几倍的有，不是加减呀，我们省的有。你的在减少，人家在增加嘛。那如果为什么独派做这个动作，说我一下子说谁，一下子说 Freddy 或者谁，你在变民进党出招，你在变民进党，所以他们有个前提是，如果民进党提出一个人选，他们可以接受，他们就不推相关的人选嘛。其实最尴尬的其实是时代力量，为什么呢？时代力量本来为了议员的选举要跟柯 P 合作，现在又面临到这个问题。但是我要告诉各位，这件事情我跟阿仔一样，跟朱学恒没办法接受，到底。那个号称公正、开透明，对不对？公开透明、白色力量的柯文哲，你跟赵腾雄见了几次面？今天他在市议会之前，我们听到的是2次，而且是什么蔡壁如，他嘴巴那个什么都不懂的女人去跟他见面。今天又多了1次，是他密会关起门来啊，问他有没有录音，没有。问他讲了什么，我都他妈让赵腾雄笑破人的嘴，门关起来在你讲。对，然后后来议员问他说：“那到底见了几次面？”他说他要回去了解一下，到底见了几次面？3次就3次，2次就2次，我还要回去，那到底10几次吗？假西洋，你叫人家，他今天有一个说市政府100亿的预算，什么要成立一个廉政平台，我不用成立了。如果你是用这种标准去要求别人，要求局处所长假本都要报备。你自己却用这种方式，没有把上午把你跟赵腾雄见面的事直接公开，没有把你讲话的内容直接公开、直接录音，你却要去告诉我们你们的廉政委员会，起码根本是廉政平台，谁还会相信你啊？好，所以柯 P 会不会因为这个事情又失分哈？那现在呢，柯 P 他打了一个主意，就是说希望能够打这个双城联合战啊，也就是说他现在力挺陈景峻去选新北市长。我们也看看哈，近来被视为民进党曾经征询参选新北市长，而且获得柯文哲力挺的台北市副市长陈景峻，最近呢，他的脸书又重新活跃起来了。好，外界之解读说，柯文哲、陈景峻联合作战的双城计谋，恐怕是来真的。好，来怎么看？翟选？我觉得其实我们刚刚讨论到现在，大家都忽略掉一件事情啊，就是一个政党没有办法忽然之间提名一个人，而他之前在这个地方没有耕耘、没有关联、没有认真、没有努力，就可以让他变成一个合格的候选人。
我觉得现在各政党自己要思考，不是说你提名他就一定会上来。所以像现在为什么我们说新北这个副市长侯友宜有很大的优势，是因为他现在行程都是他在跑，地方的人见到的是他，解决问题的是他，感觉受到帮助的是他的时候，为什么他有领先优势？是因为大家都觉得啊，你很够格，你现在就开始做了。那不管在新北要提谁哦，包含了陈颖具，我们就直接讲，请问你过去4年你在新北市地方有没有耕耘？我不要讲的说是什么像接受人家陈情什么的，你也没这个能力。那你有没有去救流浪猫、流浪狗？你有没有照顾这些贫穷的老人？你有没有去街头捡垃圾？我们都讲很简单哦。那你如果都没有，你觉得现在是怎么样？君权神授，对不对？从现在开始，现在恐怕也不太来得及啊！你以为君权神授哦？就大家有人讲说，柯文哲说我以后要跟陈颖具一起双北合作啊，陈颖具就会上哦。那请问你自己的理念在哪里？你的耕耘是什么？我觉得整个讲明当初水牛伯的票数可以那么接近哦，是因为水牛伯其实一直在他虽然没有在任何民选官员的任内，可他的活动、他的地方的参与没有停过。对，那所以他最后才会只差2万票。可是现在有很多人上一次出来选比民调输了之后，中间就都不讲话，结果现在又要出来讲说，我有资格，我也可以选台北市长哦。那你中间在干嘛？那如果你中间都没有干嘛的话，你怎么忽然到选举才醒过来？我觉得现在像陈颖峻啊，或者是其他很多的这个市长候选人，要想一想，你要不要耕耘？耕耘了多少多久才是正确？好，范老师怎么看呢？这个政局哈？对，我想民进党从以前台北县到现在新北市大概只有2次的执政，一个就是尤清是从1989年到1997年，接下来就是苏贞昌。从97年到2004年，所以民进党在新北市已经在野14年了。所以这个对民进党来讲是很重要，是说如果明年民进党可以重新光复新北，那对于2020年的总统大选，那肯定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加分作用。对，指标意义。指标意义。那我们知道，在2014年，游锡堃只输了2万多票，表示新北不是不能突破的。是，从民进党来讲不是不能突破。对。那另外特别就是年轻世代。我们刚刚讲到，国民党侯友宜也好，或者是周习伟，都还是比较组织战。那民进党是不是能够在年轻世代的票拿到？这个是很关键的。那我们刚刚看到，就是现在今天早上有一个台湾世代智库的一个民调，赖清德的支持度是68.8%，小英的支持度49.7%，都很高了。那中央是不是能够在这个时候挹注资源给民进党的候选人？所以我觉得民进党现在不是新北市不是。为什么大家现在开始动起来？是说不是不能赢，或者不是没有赢的机会因为我们知道上次游锡堃才小输3万多票，所以民进党如果现在有庞大的中央资源挹注，那只要这个候选人他本身的条件不差，那我不觉得没办法赢特别是我们知道，就是说侯友宜他基本上是秉持的是等于朱立伦的一个代言人而已嘛，他自己有什么形象？侯友宜，你说一般人。我是新北市民你问我侯友宜有什么形象？我想到还是他以前当警政署长摆小叶命案，对，他当了这个副市长，我看不出他有什么特色。简单来说，就是一个朱立伦的一个代言人而已。那你说周习伟，一想到又是好像之前去赛场打老虎，对所以我觉得其实民进党是要找一个真的有战力的人，加上中央的挹注资源我觉得机会还是蛮大的。好，所以这个在新北市这边，民进党看起来机会应该还是蛮大的哈。好，那我们稍后回来要来看看中共的19大马上就要举行了。那你说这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呢？关系很大中国对台会不会因为这样的这个19大之后呢，就更加的强硬对我们施压呢？同时 ，BBC 也认为说中共都在歌颂造神习近平，是不是在创邪教？我们休息一下，稍后回来继续谈。好，我们
们来看看哈，这个中国的19大哈，在后天就要登场了哈。那现在呢，他们就开始哈，我们看到在这个中国整个是风声鹤唳的，而且现在他们就开始自吹自捧，说他们挖我们墙角啊，做了很多的事情。那么大家也说呢，未来恐怕对台湾哈，他们的工作应该会更加的强硬，对我们施压。好，那么其实呢，从这个中共18大以来呢，就已经传出说哦，有些人可能会什么密谋政变啊，要发动暗杀哈。所以呢，习近平的维安工作也做了滴水不漏。我们带来看看。同志们好。不论是出席阅兵典礼，还是一般参访活动，为了保护习近平的安全，周围的贴身护卫绝对少不了这项装备。保镖手上的神秘公事包，走到哪提到哪，但里面装的不是枪，而是防弹毯。It's pretty simple. You take your hand, you put it inside, you come over with the strap, and you flap it out. 好折好携带，长度182公分的防弹毯能够阻挡小口径的子弹、爆裂物，甚至是危险液体。但不只是中南海保镖，习近平在众多场合穿的这件深蓝色夹克也有玄机。这件习夹克几乎成为中国文官的服装标准，除了是习近平表现亲民的方式，最大目的就是掩饰里面的防弹衣。过去访问美国，习近平被安排的座驾也是最高规格，号称野兽的凯迪拉克加长行李车。Its bodywork is made from hardened steel, aluminium, titanium, and ceramics. 犹如装甲车的车身，还有连穿甲弹都打不穿的防弹玻璃，厚达20公分的车门，还有能防御炸弹攻击的特制底盘。维安做到滴水不漏，据传就是为了防范江派人马发动政变。坚持老虎苍蝇一起打。就是要顺应人民要求。18大上台以来，习近平透过肃贪行动巩固核心领导地位，却也遭遇了至少6次暗杀。习近平将个人维安升到史上最高级别，却也反映出中共党内的暗潮汹涌。财经新闻上头报道。好，我们看到哈，现在中共为了即将来临的19大风声鹤唳，那官方也不断的歌颂习近平，同时也封锁任何相关的敏感字词。BBC 呢就呛说，这难道就是习近平的邪教吗？哈，而且呢，中国现在是全面掌控网络，对于习近平的昵称，以前大家称他小熊维尼啊，在这个通讯软体 WeChat 上面是完全被禁止的，而有关他过去跟中国领导人一些逗趣的贴图，也不能够出现在聊天室里面。WeChat 如果说出现敏感的关键词的话，就要被封锁；更严重的话，可能还会被约谈。好，我先请教范老师，目前当地的这个气氛是如何？还有19大它的重要性到底在哪里？对，现在北京呢可以说是如临大敌啊，这个所有的菜刀都下架，不能卖。哦，连菜刀都不能卖了哈。然后这个所有的刀子啊都要实名制登记啊，就是你要有身份证登记这个刀子是谁的。哇啊，那另外就是所有的这个。加油站不准你这个所谓的自助加油，那也不能去买这个零售的汽油啊，所以另外就是呢，连这个空拍机啊不能玩，连北京的民宿1个月都不准接待客人啊。那另外这个捷运站呢，我们知道本来北京的捷运站就有这个安检，就有这个 X 光，现在要双安检，所以整个捷运站基本上都是大排长龙，所以真的风声鹤唳。哎，对，这我常常觉得很奇怪，就是说，你说习近平权力稳吗？如果一个权力这么稳的人，怎么把他怕什么？怕什么？这么没有自信啊！然后呢，把自己的人民当敌人来看，难道他是把他的人民当作恐怖分子吗？当的 ISS 吗？实在是有点让人觉得匪夷所思啊！那可见就是说，习近平他的确是担心人民。第一个可能是人民会造反，第二个当然担心他的政敌对他暗杀。习近平曾经据说有3次到4次被暗杀的记录。特别是他在这个接任总书记18大之前，曾经忽然的这个消失将近2个礼拜不见。那后来很多人说他似乎那一次呢，就是因为有人要暗杀他，所以胡锦涛那时候叫他躲起来，暂时不要出面。另外就是最近大家看到了这个重庆市委书记孙政才被抓，到目前为止也不知道什么原因啊。那另外就是这个总参谋长房峰辉也被抓，据传闻是孙政才。就是要进行在19大之前对习近平取而代之的一个大家所拱出来的一个代言人啊，所以孙政才到目前为止呢，也音讯全无啊，也不晓得他为什么只说他的严重违反这个党的纪律等等，就是没有说真正的原因啊，所以就说你可能会威胁到我的地位的话，那这个人可能就会被失踪，是这样的意思？对，就是把你抓起来啊。那习近平当然他的贴身保镖叫做中央办公厅的中央警卫局，我们一般叫做中南海保镖啦啊，但正式的名称是中央警卫局。
那据了解，他上来之后，他把所有的中央警卫局的人全部都做了一个大坏血啊！为什么他不相信以前这些人？那为什么习近平这么担心呢？因为他上来之后，他不断的打击他的这个政治的敌人啊，包含这个本来他有两大派系，一个就是以胡锦涛为主的团派，一个就是以江泽民为主的江系人马。他把江泽民的人马都给拉下来了，包含我们知道像什么郭伯雄啊、徐才厚啊，另外也把胡锦涛的人马也抓下来了，像我们刚才讲孙政才啊或令计划，所以现在他可以说是四面树敌，而且他做了很多的这些所谓的军改，让很多的这个原本的将领升不上去，本来要升官的没机会了，所以引发众怒。所以我觉得他现在的确啊是非常的担心这些他的政敌会不会起来合作来对抗他，所以因此呢，在这样一个没有安全感的情况之下，我们看这次的这个19大，真的感觉起来是如临大敌的样子。那接下来来讲，所以19大对习近平来讲有什么重要性呢？我觉得有几个要特别观察的。第一个就是，据传他想要成立一个叫做新的单位，新的这个他的一个位置，叫做中共中央主席。就他现在是总书记。对。那总书记的话呢，他还有5年任期就要下台了。如果重新成立一个主席的话，他可以再做10年。哦，他还可以再做10年这么久。对，等于说从今年开始再起算，等于可以再多做5年。对。等于到20大才下来。哇。因为主席这个位置啊，在中共历史上就有一个人有叫毛泽东，就我们常叫毛主席。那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都叫总书记，对，就表示习近平想跟毛泽东一样，习主席。对。第二个就是他把他的这个思想列入党章，叫做习近平思想。那我们知道中共历史上叫做思想的呢，只有毛泽东。毛泽东，所以他等于要把自己跟毛泽东了哈。对。那第3个就是说，他接下来他这个高层的政治布局，是不是能够他的人马可不可以进入到中央政治局的常委？有7个人，这7个人是不是都是他的人马？所以大家现在比较关注了。如果是的话，他可能就非常稳了哈，整个都是他的势力嘛哈。当然，我们这边呢，我们也非常关心，就是这个19大前夕，现在中台办他们重申9·2共识哈，因为他们这个有一个中央机关的刊物，他就刊登里面的文章，然后呢，这个中台办他就讲说，习近平所讲到的这个坚持两岸关系和平发展正确的道路，关键是在于坚持9·2共识，反对台独。好，所以大家也很担心说，未来是不是习近平的态度会更加的强硬？好，来，先请陈委员哈。基本上我们认为说，在19大之后哈，我们不会觉得说，中国可能对台湾的态度更强硬，因为他现在就很强硬了。他现在已经很清楚，就是1中原则。他现在不讲9·2共识了。一开始他说9·2共识，但是现在这个9·2共识不谈，在我们双10国庆，蔡英文总统讲完之后，他们国台办所发的声明稿已经讲1中原则，已经去除了所谓9·2共识，所以我觉得印也如此了啦。那其实我相信小英总统不断的也释出善意，在很多的谈话就是说，不论用任何的方式或是什么样的形式，或是什么样的一个方法，我们都愿意来配合。可是这样是可以解开两岸的僵局吗？其实我觉得我们现在都一直在讲说，我们台湾跟中国这一块的部分，那为什么我们去谈说，到底台湾现在我们应该怎么去争取更多国际情势的一个支持？其实，在最近我自己参加在9月底参加一个菲律宾的台湾形象展，其实我很感动。很感动的部分是我今天也把这个图带来因为呢，我们在跟中国一直纠结在这里，我们为什么不能开拓我们自己一条路？这个是我参加菲律宾这个台湾形象展，就是我们新南向政策非常重要的。这个菲律宾他们直接就是台湾 Expo， 我们到处看的都是台湾，就是台湾。然后我前一天就去看他们布置，我一进去我真的想掉眼泪，很感动，就是说。到处就是看到台湾精神，完全没有被扭曲。甚至我们走出去的时候，大家就说：“你看，这就是我们的软实力，这就是我们台湾精品，所有都是台湾精品，所有都是台湾我们的出版，甚至我们所有在台湾让大家称赞的部分，医疗，甚至我们也去招生。所以我觉得在这个部分，其实我们更看到了我们的软实力的部分。”甚至在当天参加剪彩的是谁？我们都知道菲律宾杜特地他跟中国的关系，对，所以你看我们可以在那个地方，而且这一次是透过台商在1个月前就租了这个场地，这个场地是非常好的，周边全部都研讨会，人很多，所有的研讨会休息的时候都来看
我们台湾精神。而且当天参加的是谁？当天参加的是菲律宾的科技部部长，还有2位贸工局的次长。这个是菲律宾的部长在这边，然后这2位女生是他贸工局的次长。所以大家看，他们的部长跟次长都可以来参加我们台湾的形象展。那请问有什么我们走不出去的？所以其实我们都一直想说，当我们拘泥在这一个环节当中，我们转一个弯，其实我们真的看到了台湾精神。而且在这一次，印尼、越南、菲律宾还有马来西亚，我们总共在今年会举办4场。其实我觉得我们就是少于宣传了。这个宣传你看真的是感动又感动。好，所以这条路不通的话，我们是换别条路走。好，那两岸关系的部分怎么看呢，委员？那个刚刚提到嘛，在那个中共19大之前呐、那个中台办啊，他不是在他的一个中央一个杂志，那个杂志名字叫《求是》啊，它里面发表那个专文，他专文里面他写着说哈，他跟那个台湾之间的一些那个交流的一些不平凡的经历里面，他重申了说习近平对于那个将来对台湾的态度跟一个中国的原则，就是一中原则9·2共识，他特别强调。这个一中原则的话，就是将来两岸关系的一个锚啊，就跟船的那个定点一样。所以，假如说这个是一个中共的一个定调，这个一中原则是他们的一个主轴的话，那在19前后的话，中国在国际上它的一中的定义、它的内涵跟它的那个尺度，它应该会更加的清楚的明定下来。那是不是说所有跟中共有邦交的国家？包括你不要说什么菲律宾，他跟我们经济交流，或他跟我们什么交流，但是中共他没有采取比较强悍的态度。他假如说去逼迫他的一些所有的邦交国，要更明确的来确定这个一中的原则的话，那我相信台湾的那个未来的国际空间会越来越限缩。那也就是说，将来我们的邦交国会不会生变呢？这个都是我们要考虑的。那蔡英文总统一直在讲说，两岸有个新模式，那他的新模式是什么？到底他的新模式是什么？因为现在两边讲那一边，中共说我就是要一中原则。以前是说那个大陆没有很强硬嘛，那我们说一中就一中各表，那表了好几年，你表你的，我表我的。那在这样一个很模糊的空间里面，我们在国际上，我们尽量去求我们的发展。可是假如说中国很强硬，说它是一中原则的话，那我们新模式在哪里？人家就是那么硬啊。那你要不要接受？所以真的讲，这个是蔡英文总统他要考虑的。好，蔡英文总统哈，他真的也是要考虑很多事情。让我们看看这个两岸政策的部分。好，这是最新的台湾世代智库的民调哈，结果大家发现说，蔡英文两岸政策有67%的民众是赞成的哦。好，来，东华哥你怎么看？67%赞成，我不晓得他具体讲的是什么。他说对目前的两岸政策的做法是满意。我们谈到这一块的时候，其实我们回想一下，蔡英文跟马英九一定不一样。马英九有主政8年的路线，到了蔡英文的时候一定被改变嘛。那被改变之后，当然很多人就问那有没有新的东西？其实不容易哈，两岸的东西不容易有什么太特殊的东西，就是你决定你要不要接受对岸而已。那你觉得19大之后，到底他们对我们他们会政策会不会变？他们在外交上的封锁一定会更严重，不要怀疑，因为是有大家会确定习近平是一个强人政治。那对台湾来讲，挑战压力只会更大而已。那所有的这个交手在哪里？在华盛顿，在美国。就在美国。只要就中共要直接影响台湾很难，但是中共透过白宫影响台湾很容易。对。好，那这个游戏从来没有停止过。那至于说国民党来讲，国民党也需要找一个新的论述哈。为什么？因为国民党未来会面临一个挑战。就是中共现在其实9·2共识谈得很少哈，他大部分都讲一中原则，这第一个。第二个是马英九总统。他面临到他自己本身有一个问题哈，会产生对国民党未来看怎么去解释就是说，在他卸任之后的马来西亚之行，他去做演讲，然后中共一个马来西亚的外管可以运作，让他的前总统这几个字就消失了，变成前台湾领导人。我为什么举这个例子？这个例子表示国民党在马英九总统主政这8年的两岸和解。
好，我们看看啊，接着来的这个19大，然后川习会哈，那中国对台湾的政策，你觉得会有变化吗？来，范老师。当然了，他如果要更强硬，有可能会挖我们邦交国啊，但是我们邦交国剩下20个了，对，实际上台湾会有点痛，但是我觉得也不会太在意了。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邦交国跟我们的关系其实相对大家就很疏离了。但是如果是这样的话，我觉得只会让台湾民众对中共更反弹。对，我觉得中共这样做就在帮蔡英文连任在铺路嘛，因为大家会觉得说，蔡英文没什么挑衅啊。哦，那他也很克制啊。那我们刚刚看到民调，67%的民众认为对蔡英文的两岸政策基本上是可以接受的。所以我想也没有民众会说啊，那因为要这样，所以蔡英文就要去承认9二共识。那如果蔡英文承认一中原则，那蔡英文我看肯定被党内独派批的这个很严重嘛。所以我会觉得两岸之间啊，如果中共真的要这样做也是可以，但是这个对中共来讲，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好处，那就会让民进党长期执政嘛。蔡英文完了，赖清德，那民进党可能要长期执政是12年。那我觉得让中共对台工作，到时候习近平下台的时候一张白纸。对他的历史定位是没有任何。那他们看不透这一点吗？啊，他们看不透这一点。所以我认为啦，他会强硬，但是也不至于赶尽杀绝，因为他还是希望留有一个余地嘛，他还是寄希望于台湾人民嘛，所以他的一个基本的政。